近日，林志颖娇妻在社交网络上晒出儿子 Kimi 的萌照，并配文：“想念家中的阳光与有成群的湖畔。”三岁、四岁与八岁的 Kimi 在同一个公园。照片中的 Kimi 小奶娃身材出条，已经长成小帅哥。网友纷纷留言道：“时间真快，留住美好时光，好想抱这只小可爱啊！还是帅气的小 Kimi。”